Hello， 各位好，我是 Vision Lab 修真所的阿修，歡迎來到我的頻道。如果你是第一次看我們影片，記得先點擊下方訂閱按鈕，再打開旁邊小鈴鐺，這樣每次有新影片，你都會第一時間收到通知。也幫我按個讚，讓 YouTube 知道你喜歡這種類型的內容。謝謝大家，我們現在正式開始。好，今天我們來當一回文學偵探，要來解鎖一套來自將近2000年前的匿名詩歌。你可能會想，古詩嘛，不就是那些風花雪月、借酒消愁？但我要告訴你，這套詩裡面其實藏着一組神秘的數字密碼，而且它所描寫的焦慮，竟然跟我們現代人的煩惱幾乎可以說是一模一樣。準備好了嗎？我們來看看古人是怎麼面對他們的人生難題的。這次的分析，我們會從5個角度切入。首先，我們會像拆解電影分鏡一樣，分析其中一首詩的鏡頭語言。接着，我們會把時間拉回漢朝，看看這組詩是如何掀起一場個人情感表達的革命。再來就是這次的重頭戲，我們要來破解詩交這個數字背後的秘密。然後我們會深入去聊，為什麼2000年前的生存焦慮，我們到現在還能感同身受。最後，我們來談談這些古詩在今天對我們到底有什麼樣的價值。好，第一部分我們先來做個有趣的實驗。接下來，我們不要把這首詩當作文字來讀，而是把它當作一部微電影來看。你只要跟着我的描述，詩人會用他的文字帶我們完成一連串非常精準的運鏡。好，一開場，詩人就給了我們2句“青青河畔草，鬱鬱園中柳”。你可以閉上眼睛想象一下，這就是一個非常標準的大全景鏡頭。鏡頭一掃過去，是一片無邊無際、綠油油的河邊青草。接着，畫面再推進到庭園裡，是長得非常茂密的柳樹。整個場景的生命力瞬間就出來了。這首詩最厲害的地方來了，你注意看詩人是怎麼運鏡的。第一步是我們剛剛說的遠景，無邊無際的河畔草。第二步，鏡頭拉近變成中景，是庭園裡茂盛的楊柳。第三步，鏡頭再推進變成特寫，這時候我們看到了明亮窗戶內有一位非常美麗的女子。但還沒完，第4步，鏡頭推進到極致特寫，對焦在她那雙又白又細的手上，從天地拉到一雙手，這不只是在寫風景，它是在一步步把我們的情緒聚焦到這位女主角的內心世界裡。鏡頭感說完了，我們來看這首詩第2個高明的地方——疊字。你可能會覺得疊字嘛，不就是青青綠綠這種，聽起來很簡單。但這位詩人用的疊字可以說是一層一層堆疊起來的精算結果。我們來看看他到底有多厲害。如果你正在聽，這部分非常值得你筆記。詩人用的每一組疊字描寫的感官面向完全不同。首先，青青，這是視覺上的顏色，形容草的翠綠。接着，鬱鬱，這變成了植物的姿態，形容柳樹的茂盛。再來，皎皎，這又變成了一種抽象的光彩，形容女子容光煥發的神采。最後，纖纖又回到了具體的形狀，形容手的細長。你看，從顏色、姿態、光彩到形狀，這根本不是單純的重複，而是用聲音的節奏，在我們的腦中建立起一個立體的多層次的畫面。OK， 剛剛我們看完了一部微電影，現在我們把鏡頭從這首詩拉遠，來看看他所屬的整個詩集，也就是古詩19首，在當時的文學界掀起了一場多麼重要的革命。在聊古詩之前，我們快速看一下詩歌的演進。最早的《詩經》比較像是國家祭典或宮廷宴會上的大合唱，是集體的聲音。到了《楚辭》，主角變成了屈原這種頂級貴族，談的是神話和國家的大事。後來漢代的樂府，是政府去民間採集來的流行歌曲。但是我們今天談的古詩19首，它所代表的古詩是詩歌的焦點第一次從國家大事轉向了個人生活，從大人物轉向了中下層的讀書人，開始真正關心我這個個體的內心世界。這裡的對比非常關鍵。你可以這樣想，樂府詩就像是當時的流行歌曲，有故事，有旋律，是要唱給大家聽的。但古詩不一樣，它脫離了音樂，是純文學。它不是要唱的，而是要放在書桌上，一個人靜靜閱讀、細細品味的，所以被稱為案頭之物。它的重點也從講一個熱鬧的故事，變成捕捉一個人內心最細微的情感波動。這是一次從外向到內向的巨大轉變。接下來，我們就要進入這次分析最核心的謎題了。
為什麼偏偏是19首，不是20首，也不是18首？這個19到底藏了什麼樣的秘密？根據歷史記錄，當時流傳的同類型詩歌起碼有59首那麼多，但最後負責編輯這本詩集的梁朝太子蕭統卻只精挑細選了19首放進去。你想想，從快60首裡面只選19首，這絕對不是隨便挑的，背後一定有他的選書邏輯。而解開謎題的鑰匙就藏在19這個數字本身。有學者提出一個非常有趣的理論，這個數字其實對應了古代曆法裡一個重要的天文週期，叫做章歲，也就是我們現在說的末冬週期。簡單來說，就是每個19年，太陽和月亮會回到幾乎完全相同的位置，是一個天地運行的完整大循環。所以19這個數字在古代文化裡就代表了圓滿、完整，甚至是永恆。而且這個理論可不是亂猜的，有很多證據。第一，漢代祭拜天地的最高等級樂章，不多不少就至19章。第二，莊子裡面那位技術好到神乎其技的廚師庖丁，他那把用了很久還像新的一樣的刀，用了幾年？答案就是19年。最直接的證據是，考古學家在漢代古墓裡發現的陪葬品，上面刻着的祝福畫是延年19歲。這裡的19歲可不是說多活19年，而是祝福他萬壽無疆。這3個例子都指向一件事：19在當時是一個帶有神聖和永恆意義的權力數字。好，解開了數字密碼之後，我們來看看這些詩歌真正觸動人心的部分，它的情感核心。這就引出了一個更深的問題：為什麼這些2000年前的人寫下的煩惱，我們今天讀起來會覺得，這不就在寫我嗎？生年不滿百，常懷千歲憂。人生短短，活不到100歲，心裡卻裝着1000年的煩惱。這句話可以說是整個古詩19首的文眼，它精準地抓住了有限的生命和無窮的憂慮之間那種永恆的矛盾與張力。學者葉嘉瑩先生就總結得非常好，他說這19首詩翻來覆去，其實就在寫3種人生最基本的煩惱。第一是跟親人、愛人、朋友的離別；第二是事業不順、理想無法實現的失意；第三就是對生命短暫、時光飛逝的無常感慨。你想想，這3件事，不管你是哪個時代的人，是不是都躲不掉？這就是他能穿越2000年依然打動我們的根本原因。還有一個很有趣的點，因為這些詩人全都是匿名的，而且大部分都不是什麼大官，只是一群失意的中下層讀書人，所以他們反而少了很多道德包袱。他們在詩裡面非常直白地表達對升官發財的渴望，對人生苦短及時行樂的追求，甚至對男歡女愛都有很坦率的描寫。這種完全沒有濾鏡 （unfiltered） 的真實感，在講究禮教的古代文學裡可以說是相當罕見，也因此特別動人。聊到這裡，我們來做個總結。所以，為什麼在2000年後的今天，我們仍然需要回頭去讀這19首作者是誰都不知道的古詩？葉嘉瑩先生的一句話可以說是一語道破：這是一組易懂而難解的好詩。這是什麼意思呢？他的文字非常樸素，幾乎沒有難懂的字，這是易懂。但正因為他寫的是最普遍的人類情感，像是憂愁，像是思念，反而讓他的意涵變得非常豐富。你可以從很多角度去解讀它，100個人讀，可能有100種體會。這就是他難解的魅力所在。最後，讓我們回到開頭那個問題：為什麼我們依然能對2000年前的焦慮感同身受？或許答案很簡單，因為不管科技再怎麼進步，時代再怎麼變，人類對於離別的傷感，對於理想的失落，對於生命流逝的恐懼，從來就沒有變過。古詩19首就像是一封來自2000年前的信，它證明了在那份橫跨古今的憂傷裡，你我從來都不孤單。總結一下今天的重點，我們透過像電影運鏡一樣的分析，拆解了古詩的藝術手法。接着，我們理解到，它是中國文學史上第一次真正關注個人內心世界的革命。然後，我們破解了19這個數字背後代表圓滿永恆的天文密碼。最後，我們發現，它之所以能流傳千古，是因為它觸碰到了離別、失意和生命無常這3種永恆的人類情感。
今天的內容就到這邊。如果你覺得這一集有幫助，記得馬上點讚加訂閱加開啟小鈴鐺。我們正在衝訂閱，需要你的支持。我是阿修，我們下次見，拜拜。